这是一粒粒由迷你草莓做成的米饭，酸甜恰到好处，咀嚼时流出的草莓糖分像是甜品般让人欲罢不能。为了庆祝阿鲁能从美食界平安归来，小松准备了各种食材大显身手，有着高级香料味道的香料牛的牛排，肉类口感的颗粒中散发出玉米香甜的蛇骨玉米，还有配上特制焦糖与紫酱的香蕉里脊，最后再来上一碗世纪浓汤收肚。这大概就是吃货梦寐以求的生活吧。酒足饭饱后，小松问起了有关美食界食材的味道，可阿鲁却说自己什么都没吃，他拒绝了次郎的好意，只为有朝一日能跟小松两人一起去品尝。グルメ界の飯は小松、2人で力を合わせて一緒に食べようぜ。这可把小松感动坏了，当即决定准备更多的拿手好菜招待阿鲁。谁知在切食材时意外发生，小松视若生命的菜刀竟然断了。虽然这把菜刀不是什么名贵的高档货，但它承载了数不清的珍贵回忆，陪伴了小松从学徒到大师一路走来的辛酸历程。为了修复小松的断刀，阿鲁决定拜访传说中的魔刀师梅尔克。可想要抵达梅尔克所居住的深山却不容易，首先就要爬过这座海拔4000米、层级2万阶的梅尔克山峰。这一级2米高的阶梯对小松来说简直就是在翻墙，从白天一直爬到傍晚，连一半的路程都没走过。阿鲁只好带着他原地休整，隔日再行。可天刚一亮，台阶上就出现了各种凶猛野兽，由于他们的肉不好吃，不能杀生，阿鲁只能拎着小松一路狂奔，很快就抵达了山顶。而刚刚跟在他们身后的野兽也都停止了追杀，显然是在鸡蛋山顶上的梅尔克。小松兴奋地爬到了山顶，出现在眼前的是一间连招牌都没有的小作坊。可阿鲁刚一踏上台阶，一股锋利无比的剑气就向他袭来。小松刚准备敲门，身后就出现了一只捕获等级22级的巨型金刚。可还未等阿鲁出手，又一道剑气从作坊内飞出，瞬间剃光了巨型金刚的毛发。与此同时，一个神秘男子从中走出，自称自己就是魔刀师梅尔克，这让阿鲁跟小松都大为震惊。因为根据传闻，梅尔克是个非常豪爽的男子汉，为了试验自己作品的锋利度，会亲自砍杀大型猛兽，只身出入那些极其危险的区域，挖掘天然的魔刀石，而他的身上也都是自己作品的刀伤，与眼前这个长相清秀的美男子完全联系不到一块，这让阿鲁对他的身份持有怀疑。随后，梅尔克邀请二人进屋，里面挂满了如钻石般闪闪发光的菜刀，跟各种稀有的天然素材。小松忍不住的想要触摸大师的杰作，却被梅尔克喝止，可还是不小心碰到了刀架。危机时刻，阿鲁一把将其揽入怀中，而刚刚掉落的那把菜刀竟然直接插进了地板，还未开封就已有如此惊人的锋利度。梅尔克解释说，那把菜刀的原材料是瓦纳鲨鱼的牙，那是捕获等级55级的深海猛兽。可阿鲁对此却深表怀疑，他不认为眼前的这个男人有独自捕获瓦纳鲨鱼的实力，当即决定与他较量一番。